遊，重拳出擊倒轉地球，識飲識食人生先積極，識行識走生活無憂。笑騎騎放毒蛇懶得理你，唔該借名靜雞雞望住你，唔關我事掂過碌隻，餓唔餓話請你食波餅。我講咗好多次啦，我係海豚唔係雞啊，有我咁靚，冇我咁正。領導一直在給咱們大灣雞打着節拍。他們兩個下來了啊，然後大家想看。稍等一下，他們兩個站得有一點遠，然後我這邊站一會兒，那邊再過去站一會兒。前面都是領導，我不能跑來跑去，剛才已經冒險跑到正中間的位置了，我怕大家看不清，因為一開始的時候我是在旁邊拍的，然後怕大家看不清，我就跑到這個中後場，從領導那兒跑出來的。我們去看一下，我給大家來個特寫。我替你們摸一摸它，好不好？想不想讓我摸一摸它？想讓我摸一摸它的話，大家可以打到評論區啊。我現在的環境很危險，我旁邊都是領導。等一下下播，估計我要受批評了。我讓他休息一會兒，我去白色的那邊。哇，白色的吧，抓一下尾巴吧。旁邊都是領導，我不敢。我也有工作，等一會兒快結束的時候我就要開始忙了，所以我不能一直跟着他們兩個。但是摸肚子的話可以，等會兒我準備突然襲擊摸一下他的肚子。大家點點關注，點點關注啊，點點關注，然後後台可以私信主播，然後想看和他們相關的什麼內容，或者是想了解什麼都可以後台留言，然後我盡可能的滿足你們的要求。當然前提
不能影响他们正常的生活和学业。洗澡了，洗澡了，洗得很干净。我上次见它的时候，它还是灰色的，今天见到它又变成了干净的白色。成功了是吗？很想折，那今天晚上都折被子呗。这样可以吗？可爱。下班了吗？没有下班。找不着了。跳一跳。那这仨一块蹦一蹦来，你也蹦，成你也蹦。那我俩下来播一下吧，稍等一会儿。转一转，你这去。一块跳吧，你们3个一块跳。我们3个一块。害羞呢。你找不着，你不找下来人家找了，来。来吧，我们去那边好点，肩膀给我们站好点啊。站中间呗，中间一点。好，好，你跟我说一声啊，跟我说一声2、3。拍两个照片，他俩。谁俩的？好。养家务的。我也做好。谁？养个家务的。单拍他俩。啊。